今天早上我任性的大哭了一场，然后呢就出来跑步，跑了10公里的路上了，听了一本书，叫做《中年成长》，探讨我们的未尽人生。我们每个人的心中都隐藏着一个难题或者是愿望，那就是渴望圆满，它成为每个人生命中那些未曾触及的部分，以及未曾经历过的体验。心理学家把这个深刻而直白的议题称为未尽人生。渴望圆满意味着我们这一生都在寻求与另一半重新连接，但是这个另一半并不一定是指你的爱人，它有可能包括那些与你极为相似而错过的人，也包括那些你缺失的有形的或者无形的品质。所以我们可能会通过寻找亲密伴侣、一份工作或者是一个全新的生命体验来获得那种满足感和幸福感。